嗯，哎呀，补个卡吧，我挂个号。喉镜和鼻镜。慢性鼻炎，喉镜。直接帮我填上。你闭嘴吧！那我去手。那我帮你吧，我帮他做样货。那这个金散粒、烟胶囊，还有西药。医生，忘记说了，开了这些药。这个药是我自己之前吃的，因为他开了头孢，我过敏，头孢过敏。后面他就琢磨看哪一种。我说我自己家里有吃一种给他看，他说那吃这个也行吧。